化繁为简，极致优化。大家好，我是小麦，欢迎收看迭代外贸研习社的分享视频。本节我们继续来讲，通过市场区域缩小搜索结果的一个范围。我们回到这个上次搜索的一个结果啊，我们继续从上一次这个搜索的一个结果继续后面这个过程。好，那我们还是要回到这个Advanced 社区里边啊，这个大家记住啊，我们用谷歌你还是尽量的能够在这个高级搜索里边啊，我们在这个里面实现这个搜索功能。那么这个地方我们要做下一次限定啊，要做一次限定，就是我们看看它这个地方啊， anywhere in the page， 就是说我们要限定从哪里去搜索我们要的信息啊，我们要的信息。这里呢，我们就从什么呢，从这个 text啊，从这个网页的内容当中，或者是准确说从文本当中，从网页文本当中，我们去搜索我们要的这个网页的一个结果，是吧？这个我在第一个视频里面呢就跟大家讲过。那么我们这其实在看起来是一张网页，网页上其实能搜索的地方很多，是吧？有这个域名，是吧？有这个域名，像那 URL 是吧？有这一块的啊，也有这个网页的内容的，也有这个文档的，或者等等等等。所以我们首先去搜索这个网页上的内容啊，搜这块内容，所以我们把这个搜的内容限定到这个网页这一块。那么限定完了以后呢，我们回到之前准备的这个区域表格啊，区域表格里边，之前我们已经把范围从全球缩小到了美国，是吧？从1亿4000万张网页这个结果缩小到了这个500多万。好，那么这里我们就说把这个地址啊，再把它再缩小一下，我们把加州啊，把加州放上去，在这里我们空一格，那么输入加州，然后呢，我们进行这个 advanced search 啊，这个地方呢，如果你搜索次数多了的话呢，谷歌就会让你输入验证码啊，让你输入验证码，这个属于正常现象啊。那么我们来看看搜索结果。大家看啊，从刚开始的，就是从刚才的5000多万的这个搜索结果，现在这个加上加州以后，这个结果变成什么？变成了400，已经变成400多万了，是吧？这一下子又省掉了90%，就是范围又缩小了，又精准了，这个是吧？又精准了10%了，只有只剩下刚才10%了。那么我们到这个一个表格里面看看，这里我们已经操作到这一步了，是吧？已经操作到了这个State 了，是吧？操作到这个州这一步了，对不对？好，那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再限定一下，限定什么呢？就是我们其实有很多这个网页啊，也有很多我们现在中国的出口企业，它实际上它的服务器呢，这个在美国啊，它的网站的服务器在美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搜出来本来目的是搜美国的这个公司，但是很多人也会搜出一些这个中国的，搜出一些中国的网页，所以这里我们首先排除，我们就把这个中国的网页把它排除掉。那么怎么排除？我们用一个减号啊，用一个减号，然后呢，我们输入 China 啊，然后呢空一个，我们再减去什么呢？减去 Chinese。啊，这个减号和这个后面这个单词之间不要有空格啊，这个连在一起的。但是每一组的这个命令符之间我们要有空格啊，这里有一个空格，是吧？好，我们来看一下搜索结果，来进一步缩小范围。好，我们这个结果从刚才的这个400多万已经变成390多万了啊，排除了一些中国的网页。那么到这个地方呢，我说一下，现在我们这个产品的关键词啊，目前还是处在一个最大的一个词的范围，是吧？还在用 backpack， 我们还没有用到这个产品这个就是长尾的关键词进行这个搜索。
啊，因为这个为什么这个地方说这个事情呢？因为我们有一个朋友啊，根据以往的这个搜索的习惯，包括一些看一些网络上分享的这种经验的话呢，一上来呢都是在这个产品的这个就是这个关键词这个地方呢再去做这个调整。但实际上大家知道，任何产品的这个它的这个长尾关键词的数量真的是非常非常庞大的，是吧？成千上万个，所以说你很难通过一上来通过产品呢去把这个范围进行急剧的一个这个缩小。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操作步骤里边呢，对产品这一块先是没有动它的。当然到后边我们在产品这一块的时候呢，会输入大量的产品关键词来去缩小这个搜索的一个范围。所以这里呢，我跟大家首先把这个地方去说明一下。好，那么这个390多万这个呢，我们觉得可能还是稍稍多了一点，那么即使我们是预估啊，即使你后面加上了这个，加上了贸易价值链是吧？加上这个公司性质，以后可能这个量还是会非常大。啊，什么是价值链呢？也就是我们之前讲过了啊，就是这个买家他的性质是吧？他是制造商、贸易商、批发商、经销商是吧？等等等等一系列是吧？包括这个公司性质是吧？公司性质往往就是出现在这个公司的结尾，这个公司的一个性质是吧？股份制公司啊、有限公司啊等等等等，这个不同的国家它这个有不一样啊，这个我们后面再介绍。但是就是说，我们通过这里我说一下，就通过我们之前的经验来看的话呢，即使你加了后面那一次，很有可能的话，这个数字啊依然很难接近1000啊。这个我们大家记住啊，一定要记住，我们做这么多事情，目的都是为了能够让这个搜索结果尽量的去接近这个数字，因为你只有接近了这个数字，你才能够是吧？比如它是1000个，那么所有的这个搜索结果都是能够通过这个谷歌能够显示出来的，这样我们就能够把好的买家把它提炼出来。否则的话，你比如说你这个搜索结果是10000的话，打比方是10000的话，谷歌只能显示出1000，那么其余的9000个怎么样？9000个就都不能被显示出来。即使你用的关键词，我们假如说再准，这10000个买家都是这个对口的买家，那你也只能拿了什么？只能拿了1000个，其余9000个怎么样？其余9000个你都拿不到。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时时刻刻记住，所有的这个搜索这么多步骤，最终都是为了能够实现，能够接近，尽量去接近这个1000啊。所以这里呢，我们这里再加一个词吧，啊，这个加利福尼亚是吧？这个时候我们加一个这个。你这里加洛杉矶啊，我们加个洛杉矶看看。好，我们还是回到高级搜索里边啊，我们加上这个洛杉矶，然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搜索结果。好，那我们看看这个搜索结果已经从刚才的400多万吧，应该是400多万。那我们这个数字我们再回去看一下啊。那刚才390多万，390多万一下变成了48万是吧？不到50万。那你看这个范围怎么样？更进一步的缩小了。所以基本上呢，那我觉得根据经验来看的话，到这个数字差不多了，已经差不多了，因为我们还没有后面还有3大类的这个关键词都还没有用上，已经就到这个数字了。那我们在用到后面以后，应该来说会比较去接近这个我们要的这个1000那个数字啊，应该是非常接近那个数字的。所以说呢，这里基本上我们到这个步骤就差不多了，这个相当于到，也就是说这个前面的区域来限定这个市场的话，到这一步就可以了。所以说这个地方呢，我演示的时候是这个加州是吧，然后洛杉矶。那么大家实际去操作的时候呢，这就需要进行这个排列组合了是吧，进行排列组合了，那么你这个加州那么也有可能用到另外一个地址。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换一个是吧，把洛杉矶这个地址换掉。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啊，我们看到啊，这个是多少？这个是40多万是吧？这个差不多了，也就是到这一步的话，应该是可以了。OK， 那么关于这个根据地址啊，或者说根据市场区域
来一步步的去这个缩小这个搜索范围啊，这个我们这个视频呢我们就介绍到这个地方。那么从下个视频开始起呢，我们再开始介绍如何用后面的是吧，价值链的公司性质等等这些词去限定，然后提炼出更精确的这个客户的一个资源。OK, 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一个视频见。